你好呀，這裡是 Momo 的投資筆記。今天要跟大家聊的這隻股票，1個月之內股價被砍掉了40%。這家公司叫甲骨文，那個做數據庫的老牌軟件公司，靠雲基礎設施 OCI 和 AI 算力大單重新翻紅。它接下了包括 OpenAI 在內的一批超級客戶的算力訂單，股價從100多塊一路衝到345美元。後來它又幾乎把整輪 AI 行情全吐了回去，一路跌回141美元。距離最高點整整腰斬了59%，可就在它被砸得這麼慘的時候，公司營收還在以20%的速度增長。研究了一圈，我認為現在這個價格已經進到了一個有吸引力的價值區間，可以考慮逢低分批布局。甲骨文這輪行情的核心邏輯始終繞不開 AI 雲，它的 OCI 這一年拿下了大量 AI 算力訂單，在手訂單 RPO 一度飆升到數千億美元級別。市場因此把它視作 AI 基礎設施的核心受益者，估值跟着水漲船高，股價也衝到了345美元的高點。但從那之後，市場的風向變了，大家開始質疑這些 AI 大單到底能不能回本，於是股價一路下跌，光過去1個月就跌了40%，幾乎把 AI 行情帶來的漲幅全吐回去了。我梳理了4個關鍵數字，能幫着看清當下的核心問題。第一，營收增速還有 20.6%， OCI 雲確實在實實在在拉動收入，甲骨文的成長邏輯沒斷，它不是一家在走下坡路的公司。第二，預期市盈率只乘13倍， PAG 是 0.81， 對一個還能保持20%以上增長的公司來說，這個估值已經算便宜了。第三，自由現金流是負245億美元，是負數。為了建 AI 數据中心，採購大量算力，甲骨文正在瘋狂砸錢，現金流也因此轉負，這是市場最擔心的點，也是這輪下跌的核心原因。第四，分析師那邊其實還是給買入評級的，43家機構覆蓋，平均目標價252美元，比現價高出近78%。不過得注意，目標價區間從155到400美元，分歧大的離譜，說明市場自己都還沒炒出個結果。甲骨文最新價141.6美元，今日微跌1.5%。拉長1年看，其股價最高觸及345.72美元，最低下探至134.57美元。當前價距1年最低點僅高3.7%，接近底部，距最高點則差59%，近1個月跌40%。2025下半年 AI 蓄勢生溫， OCI 收入高增，在手訂單暴漲，股價衝上300多美元，成為了 AI 基建龍頭。秋季因與 OpenAI 等超大規模算力項目合作， RPO 訂單達數千億，情緒拉滿。到了今年上半年發生轉折，市場質疑租 GPU 轉租的利潤率薄，接大單資本開支猛， AI 溢價退潮，股價隨即見頂回落，6月單月跌40%，自由現金流轉負，疊加債務高企，引發資產負債表擔憂。7月7日收141.6美元時， RSI 僅29， KDJ 極度超賣，估值進入便宜區間。接下來聊聊這隻股票的估值，先看滾動市盈率是 24.6倍，單看這個數字中規中矩，不算貴也不算便宜。那真正要看的是預期市盈率只有13倍，用前瞻的眼光看，13倍對一個20%增速的公司確實不貴。再看 PEG， 只有 0.81， 一般來說 PEG 低於1，意味着它的成長還沒有被股價充分定價進去。分析師那邊43位機構給出的均值目標價是 251.8 美元，比現價高出 78%， 不過區間從155一直到400，極度發散。說白了 AI 這本賬能不能算平，市場內部自己都沒有共識。那當前定價的風險在哪裡？市場擔心的不是它的成長，而是它為了 AI 舉的那一大筆債和已經轉負的現金流財務這一塊。我先說亮點，再說問題。亮點很扎實，毛利率 65.8%， 營業利潤率 36.2%， 淨利率 25.4%。這3個數字放一起，說明它軟件生意的底子還在，營收還在以 20% 增長，成長這條腿是健康的。再看股東回報率 ROE 高達 53.4%， 乍一看非常漂亮，但我用杜邦分析拆了一下，它的权益乘數高達8倍多。翻譯成人話就是，這個好看的高 ROE 主要是靠借了一大堆債，把股東那點本金放大出來的，并不是資產效率有多高。你看它的總資產收益率 ROA
其實只有 6.5%， 所以這是槓桿驅動，不是純粹的盈利驅動，質量得打個折扣。另外 beta 1.71 意味着它的波動比大盤要大不少，股息率 1.4%， 有分紅，但顯然不是靠它來收息的。問題也很實在，主要有3點。第一，自由現金流負245億美元，為了建 AI 數據中心，資本開支太猛，現金流因此轉負。第二，總負債1674億美元，淨負債大概1350億，資產負債率高達 389%， 債務是真的重。第三，這些 AI 大單嚴重依賴 OpenAI 這類少數超級客戶，租 GPU 轉租出去的利潤率到底有多厚？目前還是個問號。整體判斷一句話，甲骨文成長這條腿沒毛病，市場殺的是他資產負債表那條腿，賭的就是這一波 AI 資本開支最後到底能不能賺回來。我基於公開信息梳理了3種未來可能的走向，多頭情景我給的概率是 40%， 目標價240到280美元， OCI 收入和 RPO 在手訂單持續兌現， AI 大單的利潤率好於市場擔憂，資本開支見頂，自由現金流轉正的拐點被確認，估值隨着 AI 情緒回暖重新往上修，基礎情景概率 40%， 目標價150到180美元，營收維持 20% 左右的增長，但不再加速，估值修復到18到20倍預期市盈率這個合理中樞，債務和資本開支雖然在高位，但整體可控，這是我認為最可能發生的一條路徑。空頭情景概率 20%， 目標價100到120美元， AI 大單利潤率不及預期，或者客戶付款出了變數，資本開支失控，自由現金流持續深度為負，高企的債務又撞上利率和再融資的壓力，殺估值繼續。當前 141.6 美元的價格大概落在基礎情景的下沿，貼着空頭情景的上沿。這說明什麼？說明估值已經把不少向下的空間提前擋住了，往上的彈性明顯大於往下的空間，但前提是趨勢還沒有真正掉頭，右側的反轉信號還沒出現。最後說說我自己的操作策略，我把目標放在150到180美元之間，目標買入區間130到142美元，當前 141.6 美元正好在這個區間裡。如果你還沒建倉，我的做法是這樣，因為趨勢還沒走出反轉， MACD 還在深綠，股價也還在 EMA 下方，所以剩下的倉位我會等右側信號再上，等 MACD 拐頭向上，或者股價重新站回 EMA 12，也就是大概155美元附近，再或者放量拉出一根长陽，再分第2批第3批加進去。倉位上別上頭，越是便宜的東西越要提醒自己控制倉位，止損參考130美元，也就是1年低點附近，一旦跌破技術面就轉弱了，先減倉重新評估。另外提醒一句，接下來最該盯的是下一季財報裡的3個數， OCI 收入、 RPO 在手訂單還有資本開支指引，這3個數基本能決定甲骨文這把刀是真的見底了，還是會繼續往下掉。總結一句話，甲骨文現在是一個估值到位的便宜貨，但趨勢還沒確認反轉。看得懂 AI 雲這本賬，也扛得住波動的人，可以現價先分批見底倉，再等右側信號加倉。想圖個安穩的，那就再等等，等趨勢真正走穩了再上車。如果你也在研究甲骨文或者 AI 雲計算这條賽道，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你的行業看法。覺得內容有用的話，點個讚並關注支持一下。咱們下期見。